很多人都笑我几千块钱买了这么一个小木头，是不是被割韭菜了？对，没错，它可不是一般的木头，正宗的印度小叶紫檀，学名檀香紫檀。古时拥有帝王之木美称，虽然不是很大，但它的香味以及密度、油线都非常不错。也有人问，这么小也用来做茶盘吗？做摆件会不会更好？对于专业做茶盘的手艺人来说，料子虽小，但也能成就一个迷你小茶盘。今天把它来雕刻荷叶金鱼的题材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茶盘制作过程。